又是来祸害 BOSS 的一天。模式是掉炸天挑战模式，至于挑战因子，一生还真的记不清。至于 BOSS， 能撑过一秒算我输。嘿，跟上我的节奏好吗？真的吗？那这一次你输了，我要演你。遇到凡事不要慌，先把手机掏出来拍个朋友圈。还是老规矩，有人知道工程喵带了什么武器，有奖竞猜。第一层最后一个 boss 是圣诞树人，那问题来了，他能坚持多少秒？ You have been slain。 让你尝一下什么叫肌肉，好吧？听我指挥，我很他妈强。穷则战术穿插，富则火力覆盖。当我们输出够意思的时候，走位，那是什么低端操作？哦！让他们见识一下我们的厉害！漂亮！第三层第一个 boss 是火山沙虫，现在听一声的指挥。奥利给！开了，兄弟们！遇到这种决赛圈越要沉住气。我真的是个天才。大王级钢铁海盗，霍顿太麻烦了，直接强杀吧。我火力全开。解锁成就，打酱油的一生。三杠四关卡的 boss 是瓦克恩，打赢他，我就可以回家了。在这里获胜，我们就赢了。这不会是简单模式吧？讲个笑话，这个游戏一点都不卡。来吧，有奶。